挑战在北京花1000块钱贴顿秋膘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各种鳗鱼小汉堡和巨无霸寿司吃到爽，一起来看看一顿饭动长3斤都吃到了一些什么好吃的。这几天北京真的是1秒入冬，可把我冷坏了，那必须整点好吃的补补。走。今天的主线任务就是吃一小黑板，一大盘寿司端上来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先来试试这个金枪鱼大腹，这个寿司拿在手里老大了，一口下去几乎感受不到米的存在了。海鲜的口感真的超级嫩，我感觉鱼肉不是我吃进嘴里的，而是它滑进嘴里的。这个寿司的个头可比我平常吃的大多了，像这种大个头的吃起来才有满足感，真的好喜欢这种被肉肉填满嘴巴的感觉，左右手一起炫才过瘾。这个巨无霸车虾寿司我还是头一回吃，它的虾肉口感真的特别紧致弹牙。嚯，这么大个头的赤胃你们有吃过吗？它的口感真的超级的 Q 弹，而且里面放了足量的芥末和酱油，这一口下去真的爽翻了。鳗鱼寿司的口感超级软糯，感觉都有点入口即化了。将，我的鱼泥甜虾海胆鱼子酱塔可终于好了。嚯，这一口下去嘴里是满满的鱼泥和甜虾，这一口下去又有细腻的鱼肉，还有滑溜溜的口感和超级香的甜虾，搭配上点缀的鱼子酱，我感觉我差点被掀掉眉毛了。你们猜这一个塔可要多少钱？再来试试这个4层鹅肝小汉堡，它每一个鹅肝都老厚实了，烤过的鹅肝汁水特别足，它里面还搭配了照烧酱，吃起来别有一番滋味。我真的太喜欢吃他们家的寿司了，就是寿司米你几乎感受不到，满满都是大口吃肉的快乐。光吃寿司那可不行，再来点烤鱼溜溜缝，他们家这个烤鱼真的是做到了脆的脑瓜子嗡嗡的那种，好吃到一份吃不过瘾，我直接又加了一份。鱼皮烤的超级的脆，但是下面的鱼肉还是那种嫩嫩的，我感觉来上一整条我都能吃完。再来试试这个烤牛肉，牛肉刚刚烤过之后，然后给它裹上厚厚的蛋液，这一口下去，牛肉的奶香味一下就被激发出来了。上次在他们家把菜单上所有的东西哭吃了好几遍，结果老板竟然记住我了。这次看到我说啥也得给我吃撑了，结果没想到吃到这里我还意犹未尽呢，那就再搞点牛肉刺身配红酒鹅肝吧。牛肉好嫩好嫩，这顿秋膘贴的是真过瘾，好吃爱吃，下次还吃。